好，欢迎收看8月7号的大新店地方新闻，我是赵门琪。首先，先来看今天的新闻重点。新店地震8月8号将举办新北地震热血防诈活动，除了号召民众捐血，同时也希望借此宣导不动产防诈。新北市青少年图书馆打造电竞馆，设置5对5电竞比赛对战空间，并且提供专业设备。新北捷运公司展开112年度例行人才招募，薪资最高可达57000元。新店区小城里申请新北长者健康促进站计划，开办运动班，为了鼓励长辈持续运动，里长特别准备了全勤小礼物。今天的保命防灾一把抓，要告诉大家的是，燃放爆竹烟火的时候有哪些注意事项。新店地震事务所8月8号将在捷运新店区公所站2号出口前举办新北地震热血防诈活动，希望可以协助纾解血荒，同时也借由不动产防诈宣导，呼吁民众捍卫自身权益。诈骗手法不断推陈出新，为了提升民众反诈意识，新店地震事务所8月8号上午9点半到下午4点半，将在捷运新店区公所站2号出口前举办新北地震热血防诈活动。一方面协助纾解血荒，另一方面则希望借由不动产防诈宣导，呼吁民众勇于捍卫自身权益。从以往的一个金流的金融的诈骗，那这近年也逐步走向到所谓的一个不动产的一个部分。那地震局这一次呢，希望结合我们9个地震事务所，那还有所谓不动产的一些相关的一个工会的部分，那我们推出了这个制作这一次诈骗的一个宣导，哦，那办理这一次，那结合整个捐血，因为因应最近的一个血荒的一个部分。新店地震指出，为了防堵诈骗集团，建议民众可以向各地震事务所申请地籍异动即时通，申办后只要名下不动产有被申请买卖、拍卖、赠与等等情况，在收件及异动完成时都会通知权利人，让民众及时掌握不动产权利异动资讯，预防不动产遭人冒名盗取。申请这项服务之后呢，如果他的土地或房屋，哦，要买被别人诈骗，要受到买卖移转，或者是所谓的拍卖，或被设定地上权抵押权的时候，哦，他向权利这个变动的时候，我们在案件送件到地震事务所的时候，还有在过户完成的时候，办理完成的时候，这两个阶段我们会发简讯跟电子邮件通知这个权利人。哦，那其实在送件阶段他收到这样的一个通知的时候，他就可以赶快去做一个因应的处理。而8月8号当天完成捐血250cc 前100名者，新店地震将致赠小夜灯、手工皂等多项爱心礼品；捐血500cc 前60名，将赠有机白米1公斤。新店地震诚挚邀请社会各界共襄盛举，挽救捐血做公益。记者陈明、张门琪，新店采访报道。图书馆一定是安安静静的吗？那么新北市青少年图书馆将颠覆你的印象，因为馆内打造了一座电竞馆，设置有5对5电竞比赛对战空间，并且提供电竞级的专业设备，为青少年提供一处科技学习场域。民众对图书馆的印象可能是安安静静的，不过新北市青少年图书馆将颠覆大家对图书馆的印象。这座以青少年为主题设计规划的图书馆，为了更贴近青少年需求，特别打造了一座电竞馆，设置有5对5电竞比赛对战空间，并且提供电竞级的电脑设备，萤幕具有护眼功能，玩家座椅还是具有包覆性以及支撑性的防跑车级座椅，最多可以提供10名玩家相互竞技。我们都是一个非常就是友善的环境，那也希望青年可以多利用这样的空间。新北市青少年图书馆主任叶宜秋表示，民众使用电竞馆是完全免费的，只要有新北市图书馆借阅证就可以申请使用，欢迎民众组队练习。凭着新北的图书证就可以到我们的电竞馆登记电脑使用，只是说我们会有限制使用的时段，一个时段就是3个小时，我们分上下午跟晚上3个时段。哦，那每个时段就是他们就可以凭着借阅证，不管是自己独自来，或是说亲朋好友，或者跟几个好朋友想一起来组队练都可以。新北市青少年图书馆期待借由电竞馆可以翻转大家对电竞产业的刻板印象，同时提供青少年朋友一个正当的休闲娱乐空间，为青少年打造一处科技学习场域。记者陈平、陈门琪，新店采访报道。
新北捷运公司公开办理112年度例行人才招募，释出60多名职缺，包括了运务、车辆维修、人资、会计等等，试用期满起薪35000元，最高可达57000元。正式报名时间到8月14号中午12点截止收件。新北市捷运公司展开112年度第二次公开招考甄试，这次人才招募将释出约60多名职缺，学历最低高中毕业，具有4年工作经验就可以参加。专业人才薪资更上看57000元。新北大众捷运公司表示，包括轻运量的淡海及安坑轻轨，以及中运量的环状线皆有职缺，职缺包含了运务、车辆维修、电子维修、公务维修、法政、规划、行销、资安、人资、资讯、会计、总务、劳安以及身心障碍类等多项职缺，试用期满起薪35000元，最高可达57000元。甄试程序分为2阶段，第一阶段为报名资料书面审查，审查通过之后，则进入第二阶段的笔试、心理测验及面试。新北捷运公司强调，为了厚植未来不同运量系统的技术营运能力，并且因应未来新北市3环6线的营运目标，因此这次顺利应聘之后，将提供专业且完整的教育训练。招考正式的报名时间自即日起到8月14号中午12点截止收件，报名方式以电子邮件受理，详细的招募资料可以到新北捷运公司官网公告查看。欢迎在地居民或者是具有轨道交通业热情的心血加入。记者杨邦友、张芳琪，新北市采访报道。新店区小城里申请新北长者健康促进站计划，开办运动班，由专业老师带领长辈，透过趣味互动及轻松有氧，增强肌耐力。而里长郭仁慈为了鼓励长辈持续运动，还特别准备了全勤小礼物，上满10堂课就可以获得全勤奖励，长辈们都相当开心。跟着老师，伴随着音乐舞动着肢体，简单的有氧运动让每一个人一大早就充满了活力。这是新店区小城里申请新北长者健康促进站计划，卫生局委托专业运动机构，由专业老师带领长辈们运动，以趣味性、互动性的方式，让长辈在游戏中训练反应和肌耐力，有时还会搭配着音乐教导长辈跳轻松有氧。这些老师都很年轻，很有活力，那所以他带的课程也相当的有创意，例如说啊，他会让2人一组，然后用半蹲的方式做 standby， 然后下指令，然后呢突然的让2个人去抢地上那个东西，那就很好玩。可是呢，在这个游玩的过程当中又可以训练肌耐力，好，那长辈呢其实对这种模式还觉得蛮新鲜的。一期一共有10堂课程，为了鼓励长辈持续运动，小城里里长郭仁泽还准备了全勤奖小礼物，让长辈们都相当开心又惊喜。就一直担心长辈会不会因为天气热不想来，所以我就在宣传上面有说，如果你全勤的话，小郭里长这边会准备一个神秘小礼物，让大家惊喜一下。哦，那果然不负众望哦，我们长辈那个出席率蛮高，有10几位都是有全勤的。不少长辈都获得了全勤奖励，在结业的最后一天还直呼着希望能够继续有这样的课程可以上。已经80多岁的张奶奶说，非常喜欢这样的课程，老师循序渐进的引导，让他们慢慢增加强度，而且在有氧舞蹈中更搭配老歌，可以边唱边跳。现在的他走1万步也不觉得累。我觉得说实在，那个氧哈，正因为这有氧，真的，我本来我是缺氧的，我现在真的是很好。像昨天去运动，我真算算走了1万多步，我居然没有痛没有心痛，真的。小城里里长郭仁泽表示，原先很多长辈以为课程内容就是单纯的肌耐力训练，但是来上课之后发现老师带动方式很活泼，所以大家也越上越起劲。虽然这一期结束了，未来会持续找寻相关课程的开设，让长辈享受运动乐趣，保持健康与活力。记者杨邦友、张芳琪，新店采访报道。广告后继续来看保命防灾一把抓，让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索新北的迷人之处。新北后通宅每周六晚间七点，就在新北市公用频道。喜欢记录生活、分享生活吗？ Channel 3公用频道提供您一个最佳的平台。每到了节庆假日，许多人都会释放爆竹烟火热闹一下，但在欢乐之余，安全也是很重要的哦。像是如何选择安全有保障的爆竹烟火，释放时要注意哪些事情呢？马上来看今天的保命防灾一把抓，由新北市消防局第四救灾救护大队来告诉您爆竹烟火的安全须知。大家好，我是新北消防第四大队新店分队队员郑凯文，欢迎收看保命防灾一把抓。今天要跟大家介绍分享爆竹烟火的相关知识。首先呢，我们要简单对爆竹烟火做两种分类，一种呢是一般的爆竹烟火，第二种呢是专业烟火。那一般爆竹烟火呢，在民众呢，我们民众常常使用的，我们分成九大类。第一种呢是火花类，就是我们常常玩的仙女棒、火树银花，会有火焰跟火花出现的这种爆竹烟火。第二种呢是旋转类，会在地面上旋转的，最常见呢就是旋转陀螺。第三种呢是行走类，行走类呢我们比较少玩，但是是一种像是会在地面或是水面上利用火药呢推进的一种鞭炮呢，它像蛇炮，就是属于行走类。第四种呢就是飞行类，那就是我们常玩的冲天炮，它的飞行路径比较短，大概只有十米以内。那第五种呢就是升空类，它有类似小火箭筒的感觉，它可以飞得比较高，那呢也比较危险。第六种呢就是爆炸音类，那爆炸音呢顾名思义呢就会产生爆炸音，我们常玩的水烟枪，或是那个宫庙在使用的那种爆竹，台语叫做竹高炮的那种鞭炮。第七种呢是烟雾类，也比较少见，就是属于会制造烟雾的爆竹，像是烟雾弹。第八种呢是甩炮类，甩炮类呢是小朋友会常玩的，但是它是不可以玩的，它是在细沙上面会涂满火药，在火药再包一层纸，然后呢甩在坚硬的地方会造成爆炸的音响。那第九种呢，我们把归为其他类，就是上述没有的，或者是有两三种效果合在一起的，就像会发出哔哔叫的冲天炮，那种就算是其他类。第二种呢，我们说是专业烟火。那专业烟火又分成两种，一种是舞台烟火，第二种是特殊烟火。舞台烟火呢，顾名思义就是在演唱会用的烟火，会有舞台效果。第二种特殊烟火呢，就是我们常看的跨年烟火、国庆烟火，这些需要专业人士去使用的，我们一般人数不会接触的。那介绍这么多，我们来看一下怎样选择合格的认可，有认可标示、有形式认可跟个别认可的合格标示的烟火呢？烟火标章呢，有个认可标章呢，上面前三码是年份，第二个字母呢就是专业机构的代码。那专业机构呢，目前有消防署的，还有云林的，我们委托云林的科技大学做的专业机构认证。第三个呢，后九码呢就是所谓的流水号。那每一个认可呢都会有一个防伪设计。那记住哦，是每一个鞭炮、每一个爆竹上面都要贴那个认可标章才是合格的哦，不是在外观，不是在盒子外面，是每一个爆竹哦。所以你在购买的时候呢，一定要看一下这个爆竹有没有贴上我们合格的标章哦。再来呢，跟大家密切相关的就是，如果我们违反了爆竹烟火，就会遇到罚则。那最常见呢，就是儿童释放爆竹烟火。那在法规规定呢，儿童呢要释放爆竹烟火呢，应该有父母、监护人或是其他有实际照顾儿童的人呢去陪同。那所谓的儿童呢，是未满12岁的小朋友哦。
那如果违反的话呢，就会处以3000到15000的罚款。然后呢，儿童呢也禁止释放呢升空类、飞行类、爆竹类这些烟火哦。所以呢，有这些店家的人呢，有这些店家呢，就不可以放这些形式的种类的爆竹给儿童哦。再来要跟他宣导爆竹的5步5要。第一个呢，释放前5要须知：一，要着重安全环保，少释放，因为呢，现在呢有很多爆竹呢都会造成空污，那我们尽量用特效音效来取代哦，尤其在家里面最需要这种爆竹烟火来带的音效呢，来取代我们热闹的气氛。第二种呢，要有合格标示再释放，就是我们刚介绍要有合格标章，要购买合格标章才能释放，保证自己的安全哦。第三个呢，要用使用说明来释放，使用说明来释放。第四种呢，要选择适当的地点，所以呢，我们不可以在哪边，不可以在易燃物附近，例如加油站的地方，也不可以在捷运站、公共场所的地方做释放。第五个，大人要陪同小朋友释放。好，我们来介绍第二个5步的注意事项。第一个，不可以朝人车、建筑物跟易燃物投掷或发射。第二个呢，不可以串接、重叠、大量的堆放释放。第三个呢，不可以将头呢靠近烟火的出口点火做观望。第四个呢，不可以让儿童释放飞行类、升空类、爆竹类的产品。第五个呢，不可以遗留火源，我们要等它确定熄灭，我们才可以离开这个释放的现场哦。来看宝贝呀，有哪些地方上的活动讯息？深装大新店宽频 WiFi 6搭配 Mesh WiFi 全面优惠中，让您上网更稳更顺，提升家庭空间网络覆盖范围，速洽2917-3939。监控留一线，日后好相见。大新店宽频 AI 智能防护监视器，护神也护人。欢迎庙宇接洽申办，全方位保庇庙方与信众安全，速洽2917-3939。112年度平林地籍图重测举办中，新店地震提供重测需用之土地界标多元领取方式，除道所领取外，立刻就进到平林区大林、余光等3个里办公处领取，详洽2917-2969分机201。少年暑期打工切记3倍7不原则，包括搜集应征公司资讯、告知亲友面试地点、检视征才内容，还有不缴钱、不购买、不办卡、不签约、不离身、不饮用、不非法工作。新店户政事务所服务时间为星期一到星期五上午8点到下午5点半，请市民朋友避免在非服务时间到户所洽工，以免白跑一趟。以上的新闻内容可以扫描画面上的 QR Code 到大新店有线电视的 YouTube、脸书粉丝团以及官网上查询点阅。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是张门奇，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